要关机关一下吗？我关机打了。单打吗？嗯。这电还是满的耶，超帅。Thank you.
你就等着。不会不会，没关系没关系，轮流轮流，不然可以这样轮流的。好，谢谢。谢谢，王大哥不知道要给他讲一下，要等一下给他发点下去啊。不会了，没关系，就慢慢来就好了，还很多时间给他。哦，对对对对对。同学，你们下去打一下。嗯，没关系。真的不好意思。不太会打。哦，谦虚，难得记录一下，看自己打球那个漂亮的模样。没关系。哇，好球好球，这么强，现在几年级？就大一。大一而已。哇。哦，谢谢你，很有耐心。你现在男网女网是同一个教练吗？对啊。那比较好啊。你是要会一起练？一起练，对不对？对，都一起练。现在全部几个人？不知道哎，不知道，没有算过。就是好几年前啊，可能是忘记几年，七八年前还是几年前，还是五六年前，好像那时候五六十个，太多了吧？不知道，社团吧，社团人蛮多的。嗯，可是不是集体又去东海打球？那可能是网球队吧？对啊，我是不知道。网球是一般都在这里练而已嘛。对啊。Facebook 上面那个女网队队长啊，他好像没有来，他没有来，没有看，好像都是他在发言啊。
就觉得打球看起来很开心。请你喝个饮料。嗯，不用了，没关系啊。在这里视野比较好。别这么说。不会。你可以下去吧。嗯，不用，那是不太会打。大家一进来才可以。哦。学长先打，学长有比赛。有，如果说你看到自己打成那样子，应该会就更有心得。三个顾好了，你就刚好站在我前面，就可以帮我挡着球。你先晒太阳。对吧？你负责捡球好了。我大哥，等一下一定要打一场单打，我特别要记录一下。
车好了。去过来就打过去。是的，是的。我的。要干嘛？是我的命。你还没打、啊？我有，等下你打那个小姐。没事没事，我拉拉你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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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没有，干嘛搞起来呢？你是主办人啊，你不给这个，这怎么搞这样？你要协调一下啊，协调一下。怎么办啊？那个思维还没打到啊，思维啊，思维没打到啊，这个，这都有了、啊。没有，思维他只打一场而已哦。反正是打就打吧。凯仲学长也要打吗？我是我在那个小蜜那边。有快来吗？有。你突破盲点。他好像空空的走进来。突破盲点。还是他球拍没带走？人家随便拿一支球拍去打。太可爱了。传发球过去，这边也蛮怕的。哇！我练习截击啊！哇！练习学习，超强！没有吧？我们前面两场都赢了，啊，6-0、6-2。知道，然后后面就0-0。练完姐姐换练扣杀。好好精彩啊！打得好。练输得很惨。然后后面也是刘总飞哦。有结局是美好的。去，你还没上去？没关系，这样子，我跟你打，我跟你打，你至少先打一下啦。我们早上有打，我们是工作人员，还没到那么。我觉得至少先去打一下比较好。早上打过了，我们是工作人员。好。我们是礼拜六练早上下午，练这样子。早上而已。然后今天特别。对啊，都可以加油。哦，你们两个交姐太强了。哇，你们两个交姐太强了。他发球那些前排，放了打了吗？超级短球。阿布要打，看来是的。阿布学长厉害。阿布，哎，我刚才跟阿布学长，我刚才已经有3个人了。三个学长先练、哦，我知道你跟他偷球。对，然后越抽越爽，超爽的。他会送，他送球啊，人。对啊，对啊，打到那个点，然后都让我刷爽爽。然后你就在那跑爽爽。对。对，他很愧疚的。因为一开始说他打我打过去，然后他打回来，然后我就打不过去，然后之后有一直抽。哦，贱呢，偷练，爽啊，偷练。
么时候要单挑？感觉这边这个被打的好悲伤。阿布跟鸭子哦，阿布跟鸭子是神威，超强超强，神威神威。太阳呢？太阳？太阳没有了，等下就出来了，那块鱼就快走了。换我啊？不要。为什么？这里比较舒服。哪招？这里比较好看。而且也有蚊子，蚊子灭蚊子，不想被蚊子咬，在那边超危险。这还好吧？这边至少站着。学姐当时说她的反派变好花式，超帅的啊！我的单板是她教的、啊，可是教到最后，然后学长后来换双板，我想哭。单板教一教被改成双板，太丢脸了。嗯、不是哈、哦，丢阿布学长的脸。不是这样讲的，因不是单那个单板越打越好形象，只是学长说打双板会比较有力，而且比较好控制。不然那是谁？之前王家正也是打单板，他是双环吧？单板，他都会啊，我知道。一开始是单板，然后好像也是学长教他改双板。应该不会吧？他那么强。建议啊，建议他改双板。建议他改，他就改了吗？那么乖啊？不好说。他这么乖吗？可是他都会、啊，他都很强。又快又准又狠，又轻松，又轻松，又轻松。然后一发是这样，然后二发是这样，太恶心了啦！你的球也很恶心啊，我一直说人家。可是我没他那个，没他那么快。那要不要先休息啊？他们其中两个先休息，其中一个先休息，然后再过来。其中一个先休息。刚刚不是金刚学长叫你跟他换吗？来跟他换，不是跟他在一起？对啊，跟他休息啊。他不要，没有他，有没有蚊子？休息啊。其中很休息啊，再轮流换就好了。没有蚊子，你要休息，你可以睡觉了，那就睡觉，就先休息。我没说哎，我站在这里看，好厉害、啊！站在这边看就好了。对，人越来越多，我就会再站一排。就两个人。